那个打印机接口，啊，然后那三个接口，还有那个网线怎么测？网线呢？现在都没有网线啊，现在没有。那这个它就麻烦了啊！我看看能翻出来网线吗？等会儿我问一下，问一下你公司看看，它要不它有是应该测。我找一找。你先把能测的测一下。啊，因为这个还有它都有系统，还有半吨大，即使有还有半吨大模式。在那儿，咱们在那儿测机器的时候试一下。啊，行，最后再找一找看看。你先把这个。先把这其他功能先测，最后再测。有并口的焊接吗？并口。有出门的。我没这么说过要让就用并口。后面这个。对。那你看这样写，你没有，现场没有设备测试这个。并口，对，而且这个并口，拿出来看看。啊，我拿出来，这样我就拍一个，看一下这个效果。拿出来。哎。你上去不要。来。